大家好，我是美人罗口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轩。那么大家是不是很久没有看我们拍戏？因为我们最近一直在拍跳舞，所以今天我们就要来玩躲猫猫4。好，那么现在是换我数，所以小轩快点数。躲吧，也是只能2楼和3楼，对。OK。可是不能躲在阳台那边，不能躲在阳台那边，对不对？数3次秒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、21、22、23、24、25、26、27、28、29、30、31、32、33、34、35、36、37、38、39、40、41、42、43、44、45、46、47、48、49、50、51、52、53、54、55、56、57、58、59、60、61、62、63、64、65、66、67、68、69、70、71、72、73、74、75、76、77、78、79、80、81、82、83、84、85、86、87、88、89、90、91、92、93、94、95、96、97、98、99、100、101、102、103、104、105、106、107、108、109、110、111、112、113、114、115、116、117、118、119、120、121、122、123、124、125、126、127、128、129、130、131、132、133、134、135、136、137、138、139、140、141、142、143、144、145、146、147、148、149、150、151、152、153、154、155、156、157、158、159、160、161、162、163、164、165、166、167、168、169、170、171、172、173、174、175、
17、18、19，给他多一点时间，走吧。他是在上面。看到了，开刀嘛，他不知道算了。走吧，耶，我们已经找到他了。好，那么我们这次的4是玩比较久一点的，所以现在换他输。我们是玩比较久一点的，所以现在是换他输。来，这。请进，小姐。因为我有一些感冒。你拍不到我。好，那么现在已经3分钟多了。那么今天我们的影片就到这里，然后。